面左边是台船史上造价最高的商业用船翡翠轮，而在今天早上11点多的时候，却被隶属于中油公司的华玉轮撞了一下。影片当中看到的华玉轮的船尾逼近翡翠轮号，哐当的一声，还冒出3到4秒的青烟。不过被撞的翡翠轮号是边缘的栏杆呢是有被刮的痕迹，随即就看到华玉轮号转弯离去。而这个状况呢是发生在今天上午的高雄港里面。由于这艘翡翠轮号是台船历时3年完工，在今年的6月30号才举行的交船典礼，预计下个礼拜一要开往彰化，没有想。到呢，在这个码头准备期间，竟然被挨撞了一下。目前初步了解呢，是栏杆受损。而对此呢，肇事的船只华运船是属于中油公司，而中油也表示，目前也获得了这项讯息。如果造成的财务损失呢，将会由保险公司处理。相关的事故细节都还要再厘清调查。以上是我们掌握到在高雄的情形，谢谢黄永鹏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